近日有港媒爆料称，北京当局曾召集多个智库讨论中美贸易冲突的问题，形成了粗略的应对方案，简言之可概括为一个打三个不打。民主人士魏京生表示，中共不敢轻易惩罚20年来在中国投资帮助中国快速发展的外国企业，否则实为卸磨杀驴之举。他还表示，中共在中美贸易战上有两处算计失误。据香港经济日报报道，北京当局为应对中美贸易战，曾召集多个智囊智库团队进行讨论，大略定下了一个打三个不打的战略战术。所谓一个打，主要是指美方执意宣布开始首轮关税后，中美之间稍早前的谈判磋商努力已宣告阶段性结束，也就意味着贸易战的开打已经无可避免。所谓三个不打，则主要指的是不打新冷战，不打政治战，不针对川普个人进行攻击。首先，不打新冷战，中共智库研判，美国今次开大贸易战，并不仅仅是中美之间存在巨大贸易逆顺差，以及美方要求中国市场开放等问题，而是在根本上还涉及到美国有意制中共的所谓崛起的问题。有经济学者将目前的状况称为新冷战，而北京当局决策曾认定中国目前还在战略机遇期中，面对现在的贸易冲突还需要保持战略定力，坚持不打新冷战的原则，而要致力于把开打的贸易战限定在贸易和市场层面。第二，不打政治战，而把战是限定在经济层面。据介绍，北京当局做出这个决策主要出于两方面的考虑，其一是只打贸易战不打政治战，有利于争取到包括美国的某些传统盟友在内的国际支持，如果升级成政治战，那么这部分的统战就很难进行。其二，不打政治战可避免把中美矛盾升级为意识形态之争，避免把问题复杂化。第三，不打川普，不对川普个人发起攻击。中共智库认为，考虑到美国特殊的政党政治状况，对川普团队的决策和川普本人个人需要分开来看待，因此北京当局已经严令，就算贸易战开打，中方也不得针对川普个人进行攻击。针对港媒披露的上述一个打三个不打的说法，有海外时政观察人士分析指出，北京当局制定的这些所谓战略战术，其最终的落脚点说穿了仍然是保住中共的统治不出现颠覆性的危险。魏京生，中共两处算计失误，不敢卸磨杀驴。7月2日民主人士魏京生在自由亚洲电台撰文表示，中共若惩罚20年来在中国投资帮助中国快速发展的外国企业，结果是什么呢？就是过去谁帮助了共产党谁倒霉，今后也没人敢再帮共产党赚昧良心的钱了。这些公司在美国的部分也跟着受牵连，他们对共产党也会恨上加恨。王岐山再去拉拢那些所谓的老朋友，估计也没什么戏了。其实即便共产党不惩罚在华美企，他们中国政府已经怨声载道了。时事评论员藏山表示，过去10多年力主对华绥靖的是美国的大企业，他们在华盛顿 M 街和 K 街的力量强大，仍然足以影响政府政策，但随着大企业在中国处境日趋艰难，知识产权遭剽窃的问题越来越严重，以及中国的行业垄断和封锁继续加强，大企业也逐渐转向，而美国各界对中国不满的力量在特朗普上台之前就已经逐渐成型，合流为一个强大的社会声音，足以影响任何一位总统。魏京生认为，国内也不是没有明白人，多数懂点国际贸易的人都知道两个最基本的常识，一个是中国几十年来发展迅速，靠的是占人家美国的便宜，另一个就是以现在的发展水平不应该和美国打贸易战，打则必输，靠占人家便宜的发展没有底气，人家不想让你继续占便宜也是理所应当，于现实于道理都没，有必要打这场贸易战。
魏金生强调，中共就是赌徒心理，他们觉得川普过去的手法是先威胁后妥协，这次也会如法炮制，但川普决心已下，不为所动。魏金生还指出，中共还有一招也是算计失误，通过打击川普票仓威胁川普。所谓的农业州有多少农业人口，绝大多数还是工业人口，而且是在前20年丢了工作的家庭，就算你的奸计成功，选上的民主党议员还是会支持川普夺回丢掉的工作。现在是两党支持打贸易战，谁不支持谁下台，所以才说都是猪脑子智囊藏山，中美贸易战早晚都要爆发。藏山还指出，对中国而言，美国三月份通过台湾旅行法是一件决定性的事件，中国政府由此开始意识到中美将进入全面对抗的时代。所谓覆巢之下安有完卵乎，在全面对抗的时代必然成为第一个纠纷引发点，因此贸易战难以避免，即使川普不当总统，恐怕也无法改变美国后面的大招，中国接不住，再回过头来妥协，价码就更高了。直到最终的目标，改革中国的法治体系，回到正常的贸易规矩。阿波罗网林毅综合报。